真的没有想到啊，空调流出来的水呀，竟然呢比空调还值钱。现在呢，很多人呢都还不知道啊，它有啥用。有很多人呢想着说啊，现在空调流出来的水不就是废水吗？能有啥用呢？我们以前呢都是没有管过。但是最近呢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哦，不少人呢用那个盆或者那个桶呢把这个水给收留起来。这到底呢是干什么用呢？于是呢，我是咨询了好几个邻居，他们呢告诉我以后呢你家空调流出来的水呢，千万呢不要再倒掉了，真的比空调呢还值钱。不说多的，一年的话能帮我们省下好几百块钱这是没有问题的。像现在这个天气呢越来越炎热，很多家呢都已经开始吹空调了。这个空调你开个10个小时的话，我们呢就能接个10升的水。那这个水呢，它就叫冷凝水哦。这个水到底有什么用呢？我相信95%的人还不知道。只要呢你用对的地方能解决我们生活中很多的大麻烦。学会了以后千万呢不要再浪费了。那么这个水到底有什么用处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桶里面就是我今天中午吹空调滴的这个空调水哦。家里面如果使用空调的话，一定呢要把这个水接起来，不要浪费。我们到底这个水会用来干嘛呢？今天呢我就来和大家一起说一说。第一呢，我们呢可以用来浇花、浇菜。大家看一下，像我这样把这个装在这个喷壶中哦，把这个水，然后呢就是这样的一颗一颗的进行这个花进行浇一下。还有呢家里面的菜呢也可以进行浇一下。由于呢这个花这个高温天气长时间呢在这样里面晒，这个土壤呢已经开始板结了，我们呢就可以用这个空调水来浇一下这个花，防止的这个土壤呢板结。因为空调水是空气中的气态水，在冷凝器中转化成这个液态水，形成三点豆它就是中性的，属于原水哦。用来浇花可以有效的避免这个土壤的板结，能让这个花还有这个菜的话长势更好，还能省去不少的化肥的费用哦。不过呢，我们在浇菜或者在浇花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因为这个水刚刚是从这个空调里面流出来的，比较凉，所以我们要把它用个东西接住之后放到太阳底下晒一晒，晒到和这个温度差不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水就是用来浇花了。我们这样做不仅能防止土壤的板结，还能让这个花和菜长势更好。第二我们就是可以用来拖地或者冲厕所。把这个空调水收集起来，收集到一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拖地了，还可以用来冲厕所。大家都知道厕所用久了之后里面会藏有很多污垢，所以我们的空调水冲的话，我们用空调水冲的话会冲的比较干净，可以省去买那个冲厕所剂的那个钱。还有我们平时拖地的时候，大家都会遇到这样的情况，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这样的问题反正我是遇到过。平时拖地地面总是会散发出一股难闻的这个腥味，尤其是在阴雨天，还会有发霉的这个味道。其实这都跟这个水质有关哦，因为这个自来水的话很硬，所以杂质会比较多。而空调水它属于一种中性水，利用它来拖地不仅不会散发难闻的异味，反而更加的干净。第三种就是使用方法我们可以用空调流出来的水养这个鱼。这种空调的话就是冷凝水，
是水蒸气，水蒸气组成的，和早上的露水的差不多，拥有了一定的营养成分。用它来养鱼的话，可以的给鱼的提供一个比较好的生活环境哦。然后呢，还可以给鱼提供适量的养分。所以为什么有的人家买回来的鱼就用那个普通的自来水来养的话，就很容易养不活，就是因为普通的这个自来水的里面呢还有那个漂白剂，所以呢对鱼不好。所以呢我们可以用空调水来养。第四呢就是空调流出来的水呢，我们呢可以用来擦拭这个家具。空调水呢是经过空调过滤出来的水非常的干净，所以呢用来擦家具和普通的水比较起来的这种的水擦的呢就是家具的话会让家具焕然一新。第五的话就是我们家里面的有的人家不是买那种加湿器吧，加湿器大家都知道能增加空气中的就是潮气的含量哦，让空气变得湿润起来，可使空气变得更加的清新，还能除去难闻的味道。所以呢我们一般都会用普通的自来水。但是普通的自来水的话，里面也是还有那个杂质的，还有那个漂白粉的那个气味，所以用在加湿器里面是没有那么好的。像我们的空调水的话，它是经过过滤的，里面比较干净，所以我们可以用在那个加湿器里面，来对这个屋子进行空气的循环。大家没有想到吧？这个空调水还有这么多的妙用。如果我们长期使用的话，可以把这个空调水就把它天天给它用一个桶接起来，然后盛在一起，可以浇花可以擦家具，可以冲马桶，可以养鱼。这几种方法都是非常不错的。朋友们，你们还知道家里面的空调水还有什么样的妙用吗？可以在评论区留言。